各位卡友们大家好，展现在视频面前的是一台专门运输桥梁的专用车型炮车，这是一个前炮一个后炮哈，看一下它的具体配置，支腿是华硕的支腿哈，看一下咱的大梁厚度非常的厚哈，拉个六七十吨保证没有问题。在车体上方有一套转盘，方便装卸桥梁，配备的是12的真空胎三桥的设计。看一下后车的配置，这是一套拖杆，在车体上方呢也是有一套这个转盘，方便装卸。车桥均带有转向的设计哈，方便货物的运输。板簧采用加宽加厚的10片板簧哈，后尾配有18匹的柴油发动机，还有就是咱人工操控的这个位置，可以手动控制也可以遥控控制哈。有需要这台炮车的，欢迎在评论区。